今天来聊这个穿越摇杆2代啊，用上大疆补贴的700块钱优惠券以后呢，就是499块钱换购的一个穿越摇杆了。现在就来户外飞一飞，看它值不值得我们去补贴来买它。起飞的操作啊，2代跟1代啊都是一致的，按2下 lock 的这个按键呢，它就会起桨，然后你长按的话呢，飞机就可以起飞了。然后呢，这一代其实它增加了这个左右横移的这个旋钮，你就可以操作飞机的一个左右的一个横移了。然后前面的这个拨杆呢，就可以让它实现一个倒飞了，让飞机实现一个倒飞。倒飞这种操作呢，在1代是基本上不能实现的了。以前只能通过那个摇杆 FPV 的那个摇杆来控制器来实现的，现在用这个手柄也可以轻松的一个实现了。然后呢，这个按键还可以实现了这个下降的。现在扳这个按键呢，它可以下降。现在的起落的话就简单了很多。我们再重新起飞啊！有了这个左右横移的这个操作啊，再配合你的一个摇杆的话呢，就可以实现呢，可以做一些环绕的一个运镜了。现在说说飞的一个感觉啊，2代的一个穿越摇杆呢，感觉它的一个指向性还有操控性呢，会比1代啊稍微有一点提高的，感觉那个过弯呢那种精准了一些的，给我的感觉还是挺容易上手的。2代摇杆啊，最大的一个亮点啊，就是增加了这个飞机的左右平移的这个操控的一个摇杆啊，你就可以很简单的一个实现啊刷刮环绕了这个动作了。你要知道，在上1代的话呢，必须要开启那个头部追踪啊，才可以实现啊。这一代轻轻松松直接打个杆就 OK 了。虽然这个穿越摇杆2代啊，挺容易上手，挺好玩的，但是我平时都很少会用的，因为我平时喜欢玩那个手动 N 档啊，所以只能用这个 FPV 的一个手柄才可以实现这个手动挡。我觉得 N 档下阿瓦塔还是挺不错，挺好玩的。体验完了这个穿越摇杆2代之后呢，我觉得它的升级是非常成功的，完全就可以放弃了这个1代的一个摇杆了，让更多的一个新手啊可以实现更容易的一个刷锅环绕啊，还有一个下降的一个方便的功能啊，改进了不少上1代的一个缺陷啊。这个499块钱的升级还是挺值得的，但你让我来玩的话，我还是更加喜欢呢用这个 FPV 的一个摇杆啊，这个手柄啊来玩那个 N 档的这种比较夸张的一个俯冲啊，一些动作啊还是用这个 FPV 的这个摇杆会更容易，会更好玩一点点啊。不过阿瓦塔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缺点就是那个死亡掉头啊，这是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啊，所以如果说大家只是想体验一下阿瓦塔的这种指哪打哪的这种简单的一个玩法的话呢，这个穿越摇杆2代是你最好的一个选择啊。好了，这次的分享到这个位置了我是西少啊，下次我们再见，拜拜。